虾出锅，披着橘红色鲜艳外皮，扒开来里头藏着肥美鲜嫩的龙虾肉。平时吃一只要价不菲，但趁现在享受，或许能省下不少荷包。这边帮你上下你们的龙虾。餐饮业者纷纷推出优惠，因为进口龙虾从二月前的每公斤1800元降到现在大约只要1000元。像这样点个超豪华盖饭，鲑鱼卵淋上去像瀑布流下来，再放上海胆，喜剧锅物点盖饭或火锅套餐，加999元就能吃上半公斤的波士顿龙虾。其他种价格目前没有明显的降幅了，那目前是只有波龙有明显的调整，降大概3到4成有。在每年5、6月，在这个季节价格会比较便宜。另外，深红汕头火锅也有龙虾999买一送一优惠，台中精选涮涮锅双人套餐免费送龙虾，王品集团多家餐饮也是寄出5折以及买一送一活动。每年5、6月，加拿大政府开放捕捞，进口价格急降，迎来龙虾旺季。只是另一种宴会桌上常见、拥有超长触角的澳洲水姑娘，一斤还是能来到1500元以上。跟厂商进货的价格的话，都比我们过去的进价大概会少2成。最近档期的话，大概有买到30到40只左右。龙虾大战正式开打，餐厅寄出超杀优惠，美食饕客想少花点钱，想用高品质 Q 弹龙虾，或许就要趁现在。记者李晴、陈轩台北报道。